声欢迎他们。 掌声，谢谢东安中企鹅班花之圆舞曲。耶，好棒！呀，有人喊起立，集合！集合！啊，定格到忘记了。谢谢东安中企鹅班宝贝们，好优雅的圆舞曲，谢谢子轩老师、新颖老师、舞蹈指导逸贤老师。哇，这个班的应援团好热情。好，我再给你们10秒钟。真的是很开心，我们每一年看到这么多很有心的爸爸妈妈、阿公阿嬷给宝贝们满满热情的这个应该说满满的这个爱的支持跟鼓舞啊，真的很棒。宝贝们在充满爱的环境之下。